今天来拆三粒哦，花儿与和果子系列盲盒，一共八个基础款加一个隐藏，一起来拆开看看吧。花见团子是萌萌的玉桂狗呀，莓果硬饼，粉嫩嫩的美乐蒂真的很难不爱，头上的细闪实在是太好看了。樱花旋饼 ，Kitty 酱的这件和服太有春日感了，背后蝴蝶结很加分。赏樱布丁，每次拆到最重的就知道是布丁狗没错了。樱茶汽水糖，蓝色细闪的脑袋真的好像一颗糖果，不灵不灵，好看极了。紫薯樱饼，是我最爱的库洛米大人。这个背影真的美到我心坎了。樱花汽水糖，双子星女孩也来了，丸子头简直萌化了。落樱团子，最后一只是帕恰狗，萌翻全场。他们都装进我新买的收纳盒啦，选了 GoTo 家的粉紫色盲盒收纳，拼在一起简直太好看了。一起来看看我的三丽鸥盲盒墙吧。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了，拜拜啦。